一龙一母，一位在这鱼也不走了，一直在这个地方游玩，在我们这养殖海域附近转悠，在这个地方待了能有七八天。 经过3年对长岛海域东亚江豚的调查研究发现，就是长岛海域的东亚江豚种群至少在2000头以上，那么数量最高时可达5000多头。那么说明长岛海域的环境质量良好，鱼类等饵料资源生物充足，能够充分满足东亚江豚的生活需求，是东亚江豚的重要栖息地。